明天要来做奉献吼，要请明星指示。捐，放。简单的代志。咱知影，咱北门教会就一个火车站后壁，要抚慰咱厝外人的心声的所在，来到今日50年啊。这个所在今日真上欢喜，有真侪会众、真侪好朋友来遮，甲北门教会共款，做伙来庆祝咱今日生日。我要讲的就是北门教会生日快乐！愿献上淡薄金钱，最圣诞的乐用，万一到达。愿咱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下面咱要请咱来贵宾吼，咱的总干事林宏烈牧师来讲祝词。今天的陈牧师，以及咱开设的事业谢牧师，所有的牧长，大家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平安。我拄则真详细咧听陈牧师伊的讲感言，还是讲讲道，还是分享。我有一个真深的感谢，就是伊所咧分享的，就是台湾基督天主教会明年到150周年，而这个北门教会50年来所咧做的工，就是上帝神咧引带台湾基督天主教会的兄弟姊妹牧长所咧做的代志。就是顺服上帝神、圣神的引带。一方面，对10几个青年人开设北门教会，就是咧传福音。这个传福音的精神，就是咧顺服圣神的引带。所以我真感谢上帝，就是咱北门教会开始，是对真侪人看做是软弱的，毋
过伫上帝眼中是看做宝贝的人，因所做的工来成立这间北门教会。50年来，毋但干那家己的成立，搁再开设另外3间，以及管顾无共款的团契。今仔日古门的教会要来献诗，嘛是北门教会所咧照顾的其中的一间。咱真感谢主，北门教会所领受的圣神，一方面传福音，另外一方面就是关心台湾人民的人权。遐受伤、受压制的人，虽然心内惊惊，毋过我靠圣神，心内就无惊。我知影单位全牧师真勇敢，咱应该有咱爱甲拍鼓啊，有正忠心兄弟姊妹甲伊做伙。较重要是以我靠圣神的气力来帮助伊，伫逐个人看做惊吓的时，因为圣神的帮助。心内就无惊吓自在，也咪古墓教会所要献的诗，所以心内真坚定，就是正做耶稣基督上帝的忠仆，就是领受圣神来顺探上帝的话，来做应该爱做的工。一面传福音，另外一面就是伫固守台湾的前途。要互台湾成做一个上帝所赐福的国度，愿上帝祝福大家，继续引带咱北门教会伫倒去做的工的内面，会当献光上帝，上帝赐福。今日毋但是阮北门教会家己兄即个欢喜，嘛足侪别教会兄即个嘛是原来欢喜。所以有真侪好店甲好词吼，其中咱要请吴秀丁落来开放。真感谢各位我家来北门教会来参加即个盛会，我嘛对着即个总会也是教界也是机关，真侪教会因拢有写和平甲和平，阮拢总有收146封，即大家我摕几封来读。第一封是咱来对即个咱的总会，伊安尼讲，伊的祝词讲，建立主内面衷心祝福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北门教会举行50周年感恩礼拜。有一项事，我捌对厝看伊的阳光少年伊。这是记载伫诗篇27篇第4节，搁一节是感谢上帝，常常伫基督必是来做头，带阮也永远伫逐所在来显明迄个对捌基督教会气味。记载伫哥林多后书2章14节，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第59届总会理事长5人会，总干事林行中牧师。甲全体总委，主后2014年10月2日。第二个是咱所敬舍的高主任牧师，伊的号令是讲，你看，你以后上帝看你做通处的。做无见效会做工的人，照正义来开辟真理的道。记载伫提摩太第2章15节。高主任牧师祝福主后2014年10月2日。第三个是咱第一间所开设的即个教会，来对天主教会，伊才安尼讲好。武会北门教会50周年感恩礼拜，教会设立大台北，带人入来永远门，信徒宣扬主圣道，甘心奉献，真主会。武传牧师65，真难朋友买40，教会庆贺50周，
同心听候祝喜年，教会天主教会牧师中级会友一同敬贺。再来是咱的学校的机构，祝福北门教会北门50禧年感恩礼拜圣光扩展，主名显明显，上帝为行做搬过去，咱一切所求所想的，就是照伊所运行伫咱的权利。愿伫教会甲伫基督耶稣荣光到万代，代代无煞。阿门。这是来对咱马街医学系当时就有名校长为教会甲全体的同仁敬贺。过来是恭贺北门教会50禧年感恩礼拜，高举基督希望福音，同享受主恩，因神意灵。台湾女子神学院董事长黄继群、议长吴淑英，佮全体董事师生一同敬贺。咱嘛真欢喜会当得到父母教会今嘛来贺电，才讲遗嘱内面恭贺台北中会北门教会北门基督长老教会设教50周年。高林哥前书15章58节讲，所以我所听兄弟啊，恁着坚固，无摇拽，常常亲来伫主的工，因为知你着我伫主的毋是空空。啊，过来有一个咱的好朋友，也是伫马来西亚吉兰丹基督长老教会，伊嘛对马来西亚有好连带。兴起发光转化社会，教会兴旺迎神意。最后一封，这个通互大家知影的是，咱伫北门教会初设的时阵，咱有几个少年、青年，啊，这是其中一个，即摆也是咱上年的部长，即摆现任是顾问，伊嘛有好连来，祝福忠心人在。互新型民主同该北部台湾注册赛门帮给媒团球台教导信徒文学赛会务希望注意爱设立会务为良在我常遵循人和諧實在是美無太愛就以周而复始，也入来，年日便是上期待，喜事因明决心怀，庆贺贵族，济上哉。这是咱的教会陈吉林长老以上。因这段时间，咱要来欢迎吼，阮桂花莲来文牧教会，这个比较正式。